沈清寒，你真的想要和太子取消婚约？是，请圣上成全。你和太子从小青梅竹马，全京城的人都知道你爱慕他。朕本来以为你会嫁给太子，谁知道啊！青梅竹马比不过天降，多年的情深，不过是我一厢情愿罢了。我是上京第一贵女，太子的青梅竹马，全京城都以为我们会成婚，直到遇见了沈南桥。好看吗？好看。清寒人比花娇。谁？这位是我的庶妹沈南桥。南桥见姐姐被太子哥哥送花，心生羡慕。南桥只是一位庶女，从没有人给我送过花，太子哥哥可否也送这花给南桥？这有何难？给。从此，萧荣景的眼中便只剩下了沈南桥。那我们走了。怎么以前没在侯府见过你？那以后常来我东宫。我以为至少我们相爱过，却发现……不写了，不写了，我只是一个庶女，不像姐姐才华横溢，我什么都做不好，没有人会喜欢我的。南桥，你千万不要妄自菲薄，你在我心里你是最温柔、最善良的女孩，孤心愿与你。不行不行，你与姐姐已经订了婚，我不能。你是姐姐的未婚夫，我不能。是沈清寒一直纠缠我，他是侯府嫡女，我是东宫太子，有朝一日我荣登大宝，需要他侯府势力的支持，我没办法拒绝他。姐姐身份尊贵，又是上京第一才女，你真的从未对她动过心？我向你发誓，我萧景荣对沈清寒绝对没有动过半分真心。谁？原来你从来都没有爱过我。臣女心意已决，请皇上成全。你和太子的关系人人皆知，如果取消婚约，怕是没有人再敢娶你。你让朕怎么和侯府交代呀？我敢娶。我愿意娶沈小景为妻。胤禛，你怎么也跟着瞎胡闹啊？你是朕的皇帝，又救过朕的命，只有上京最好的女子才配得上你，为何偏偏要娶太子的未婚妻啊？臣弟对沈小姐一见倾心，真心相许。沈小姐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哪来的乞丐？滚远点，别冒犯了贵人。不要无礼。小乞丐，你是不是遇到了什么困难了？这是我父亲给我的，给你，拿去卖了换钱。给，小乞丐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打起精神。原来你就是那个小乞丐。当年我惨遭副将背叛，心灰意冷，是沈小姐让我重振旗鼓，
我本想获取军功之后聘娶沈小姐，却发现沈小姐已经有了心上人，就只能将爱埋于心底。这也算是一段家缘啊。沈小姐，你可愿意嫁给这位最小的皇帝啊？沈小姐，你不必着急回答，我可以先追求你，然后……我愿意。你说什么？我愿意嫁给瑞王殿下。殿下为国征战，贤明在外，想必也会是位好父亲。皇帝，你等了这么多年，也算是抱得美人归了呀。沈小姐，朕这就拟下旨意，为你和皇帝赐婚，稍后由礼部送去圣旨。臣女接旨。多谢陛下。清寒，参见皇后娘娘。马上就是一家人了，不必如此多礼。你这是刚从养心殿回来，去求皇上赐婚了？是，皇上已经答应给我赐婚了。看来好事将近了呀，清寒。没想到你如此上赶着倒贴。既然你是侯府嫡女，未来侯府的一切都是你的，那这聘礼就免了吧。但是嫁妆可不能少。娘娘真是心善，太子可是未来的储君，还是沈小姐占便宜了。皇后娘娘，您多虑了，我没有。沈清寒，你这样上赶着有意思吗？姑都跟你说了，再等几年，你非要仗着自己侯府嫡女的身份把婚事落定，还要不要脸？太子殿下，你误会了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想狡辩？好，我亲眼看着你从养心殿里面出来，你为何现在如此不知天高地厚？未经我同意就擅自把婚事定下。我的婚约与你有何干？太子殿下是不是管得太宽了？与我何干？我是你未来的夫君，你说和我有没有干系？沈清寒，你自幼就跟着本宫屁股后面跑，如今更是过分，居然逼着本宫娶你是吗？我们也该学学她这没脸没皮的样子，嫁给太子能富贵一辈子。就是啊，谁不知道沈小姐天天跟个跟屁虫一样跟在太子殿下身后，巴不得污了自己的名声，好让太子殿下躲也躲不开。沈清寒，若不是你家世显赫，本宫才不会让景儿娶你。等你进了门，一定要让你父亲你母家好好扶持太子。都听见了吧？现如今你名声如此之差，若不是本宫庇佑你，你早就被抓去进猪笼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不麻烦太子殿下了，我赐婚的人不是你。你说什么？沈小姐，你可真是又当又立呀！求了圣旨却不认，小心皇上到时候听说了打你的板子。就是啊，还不承认了，装什么清高？谁不知道沈小姐天天纠缠着太子殿下，谁说都不听呢？还没进我的东宫府，就已经开始摆上太子妃的脾气了。除了姑，还有谁愿意娶你？姑算是彻底被你给赖上了。看在你对我用情至深的份上，你要嫁便嫁吧，我东宫太子府还养得起你这一介闲人。的确，你煞费心机想要嫁给太子哥哥，可他还是最想娶我。哼，太子哥哥，对了，忘记跟你说了，你妹妹南乔已经是我的女人，届时你嫁进太子府，定要好生伺候我。还有你妹妹南乔，明白吗？的确，你是嫡女又如何？你握不住男人的心，还不得进太子府伺候我？我不会进太子府，更不会伺候你。你还闹上脾气了？景儿是太子，是未来的皇上，花心一点也正常。你还想让他只娶你一个女人不成？你刚才说不进我太子府，那请问你还能去哪？如今全天下的人都知道你是我的人，
还有谁敢娶你？哎呀，太子哥哥，别这样说。尚书大人今年正好丧偶，又恰逢60大寿，说不准他就愿意娶姐姐呢。说的也是，整个上京除了我父皇及皇叔以外，也就是我最有权有势，他怎么可能会放弃我这样一个金龟婿呢？是不是？嗯，你放心，待你嫁进我太子府，我定会好生待你们姐妹2人。有了沈清寒母家的助力，景儿你这个太子之位就稳。等以后你做了皇上，3宫6院任你选，母后绝不会亏待你。嫡姐，你就等着嫁进府给我当奴婢吧。圣旨到。沈清寒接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侯府嫡女沈清寒，恭顺柔家，特赐婚。侯府嫡女沈清寒，恭顺柔家，特赐封号为安宁郡主，享郡主之仪，钦此。臣女接旨。沈小姐，快请起。恭喜沈小姐呀，瑞王殿下真是看重你啊，特意向皇上求了恩典，让您以郡主之仪出嫁。殿下还特意交代，若是谁敢欺负你，您大可以打回去，不必担心后果，有人给您撑腰。多谢大公公，还劳公公帮我转告瑞王，瑞王殿下如此待我，我定不会负他。奴才告辞了。原来是赐封郡主啊！我是真没想到，沈清寒，为了进我太子府，你还真是良苦用心呢。可你也太自私了吧，只给自己求，也不给自己妹妹南乔求一个封号。你们同时嫁进我太子府，届时你可以享郡主之仪，而你妹妹南乔就只能以庶女的规格出嫁，你这不是打她的脸吗？太子哥哥，嫡姐这是在故意给我难堪啊！他惯会用嫡女的身份欺辱人。南乔，你放心，我必不会让你受这委屈。沈清寒，孤命立刻去我父皇那，为你妹妹南乔也求一个封号。跟你一样，都是郡主即可。郡主，她也配？她也是侯府千金，她如何不配？我母亲是一品诰命夫人，外公是太子帝师配享太庙，舅舅是驰骋沙场的大将军，她是妓女所生，怎配和我平起平坐？放肆！沈南乔竟然是妓女生的，怪不得这么会勾引人，瞧把太子殿下迷的。勾栏里出来的野种也想当郡主，就算皇上同意，我们也不会同意呀。太子哥哥，我从未得罪过姐姐，姐姐竟然这样欺辱我。侯府从未亏待过你，可你处处败坏侯府名声，给爹爹安了苛待庶女的罪名，也让我成为苛待庶妹的罪人。你给我住口！南乔心地纯善，怎么可能干这般恶劣的事情？倒是你定是嫉妒他在我这受宠，所以处处刁难于他。你有本事出本宫来啊！太子哥哥，都是南乔的错，是南乔惹姐姐生气了，我这就去道歉，都怪我。南乔，你娘是诰命夫人又怎样，还不是一样守不住男人？你和你娘一样，都是没人要的废物。你不配提我母亲！沈清寒，你疯了！他不是说我苛待庶妹吗？我怎能忘了这个罪名？再说了，她是我沈清寒的庶妹，长姐如母，我教训她，天经地义。太子哥哥，都是南乔不好，南乔惹姐姐生气了，南乔去跳湖好了，这样就不会惹姐姐生气了。南乔，别乱来，这不是你的错。我一个清清白白的女儿家，
让姐姐这样欺辱，我还怎么活呀？我不活了！南乔，还不赶紧给她道歉？她可是你亲妹妹。既然淑妹这么想跳舞，那我这个当嫡姐的肯定要帮帮你。没事吧？太子哥哥，我好害怕，姐姐她竟然想杀了我。妹妹，刚才不是说你想跳的吗？我只不过是帮了你，你怎么怪起我来了？难不成刚才是装的？你根本就不想跳？沈清寒，你这个恶妇，我定要让父皇取消与你的婚约。你说要取消谁的婚约啊？参见瑞王殿下。上京第一美男，果然是名不虚传。瑞王殿下真是俊美无双。瑞王殿下不愧是京城最风流倜傥的男子，就连藩邦的公主在宫宴上都对他一见倾心，说呀，哪怕做妾都要嫁给他呢。本以为太子殿下已经够英俊了，站在瑞王殿下身边，完全被瑞王殿下给压下去了呢。不知道谁这么好命，能嫁给瑞王殿下。皇叔，我听说你要取消沈小姐的婚约。没错，皇叔，我定要让父皇取消与她的婚约。胡闹！她不配，难道这个庶女配吗？皇叔，南乔的不是荣景，皇兄可不止你一个儿子，在做事之前要掂量掂量，太子这个位子是不是还坐得稳？皇叔教训的是沈小姐，明天的家宴是否愿意以我未婚妻的身份与本王一同参加？当然，我本就是王爷的未婚妻，理应如此。太好了，那本王送你出宫。沈清寒把我皇叔都搬过来了，这下不娶她恐怕是不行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必不会亏待于你。太子哥哥不必说了，能嫁给你，我就很满足了。他要是能有你一半懂事该多好。沈清寒，今天你让我丢尽了脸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小姐，你看，这瑞王殿下对你也太好了吧！不仅给你求得了郡主的封号，还给你送来了这么多金银珠宝。原来被人放在心上是这样的感觉。对了，我母亲留给我的凤冠呢？凤冠被二小姐抢走了。二小姐说，小姐您金银珠宝无数，定不会在意这小小的凤冠。什么？这可是我母亲留给我的遗物。当时太子殿下也在，奴婢们不敢不走。小姐，沈南乔，把东西还给我！哎呀，手滑了。谁允许你动我母亲东西的？谁允许你碰我母亲东西的？你是孤准的，郭都答应要娶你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是我的东西，你没有资格做主。你都要嫁给本宫了，你的东西不就是本宫的东西吗？还有，你昨日大闹我的家宴，姑还没给你算账，你还敢动手打南乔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凤冠，这是我的凤冠。小姐别捡了，你的手
都受伤了，小姐。就算这是夫人的遗物，但你也不能这样糟践自己啊，小姐。这是我母亲留给我的最后一样遗物。这，姑和南乔真不知，这是你娘亲留给你的遗物。这样，姑给你准备一个更好的，保证你出嫁之日风风光光的。让姑看看你的手。你放开！萧荣景，你别装模作样了，不需要，我也不在乎。现在，我看到你我都觉得恶心。够了，拿桥拿过了啊！整个上京谁不知道是你上赶着要嫁给本宫，包括你手上拿的这个凤冠，乃是皇家所制。你不是为了姑，还是为了谁？行了，就当是姑错了，别闹了行吗？让姑看看。萧荣景，你看好了，这辈子就算是死，我也不会嫁给你。清寒，姑真不知道这是你娘留给你的遗物。我命工匠把它修好行吗？大婚之前不要说气话，这很不吉利的。太子哥哥，都是南乔的错，这顶凤冠我赔，我保证做一顶一模一样的赔给姐姐，只要姐姐不生气，南乔做什么都可以。你别碰我母亲的东西！你疯了！南乔好心好意帮你，你推他作甚？太子哥哥，是南乔身份卑微，不配碰姐姐的东西。你何所之有？是他自己乱发脾气，乱摔东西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出嫁时就光着脑袋出嫁，届时看看是丢了谁的颜面。母亲，你一定会好起来的。您说还要看着我出嫁呢。太子哥哥，他马上就会迎娶我。清寒，母亲还是等不到那天了。这顶凤冠是母亲出嫁的时候戴的，现在母亲把它留给你，让它代替母亲陪你出嫁。不要，母亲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出嫁。母亲嫁了一个负心汉，你爹的心思一直在那烟花女子身上，从未正眼看过我。你可千万一定不要重蹈覆辙，嫁给一个良人。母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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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儿没用，连你留下的最后一件遗物都没帮助。本来姑是打算把太子妃遗制的嫁衣花轿都给南乔，既然你现在没了凤冠，我会给你留个盖头。小姐，这是王爷特意命人送来的新凤冠，是他母妃大婚时用的，您快试试。这顶凤冠怎么这么眼熟？这个不是太后成婚所用的凤冠吗？这样不会逾矩吗？您放心吧，王爷已经请示过圣上了，他说您值得世界上最好的。母亲，女儿的夫婿对女儿很好，您可以安心了。这个是皇叔送给未来皇婶的凤冠，怎么可能会送给你？哦，是了，姑是皇叔的亲侄，他送给姑未来的太子妃如此贺礼，也是合情合理。太子哥哥，南乔真羡慕姐姐，能有那么漂亮的凤冠，南乔就没有那么好命。姑现在整个人都是你的了，你还不知错？哎呀，姐姐还在这儿呢。你呀，以后迟早也要习惯的，也别羡慕你妹妹。你入府之后，姑必不会亏待你。你们两个要搞，别在侯府搞，别搞坏了侯府的名声。
瞧见了吗？方才还闹得要死要活的，这现如今还不是为了姑吃醋？不过你放心，南乔，待你嫁进来，姑也定不会辜负于你。太子哥哥，明天就是皇上办的家宴了，只可惜南乔身份低微，不配站在太子哥哥身边。南乔心里好难过呀。说什么傻话！你如今已是姑的人了，明日我定要带你参加家宴，如何？好，坐吧。胤禛对你还真是上心啊，昨日便请人来交代你喜欢吃的菜式。臣女没有那么挑食，她费心了。姑让御厨多备的那些菜式，是给南乔准备的，不是给你的。见过父皇，见过母后。你刚才在胡说八道些什么？瑞王殿下到。我的好侄儿，真是越来越糊涂了。太子这2年确实是疏于管教，你若有心，就替皇兄好好教教他。确实该好好管教他。这是我们皇室的家宴，居然带了一个莫名其妙的人来。南乔是我的女人，不是什么莫名其妙的外人。景儿，你也是不争体统。今日是皇家的家宴，这个庶女根本就不配参加。来人，把她给我拉出去。放肆！退下！是，姐姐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但是你不能这样针对我。我可一句话都还没说呢。沈清寒，你莫要仗着父皇对你有赐婚，你就在这欺负南乔。荣景，怎么跟人说话的？对沈姑娘尊重点。皇叔，方才我已经说过了，南乔是我的女人，不是外人，她也是沈清寒的妹妹。况且，这是侄儿的私事，皇叔未免管得也太宽了吧？放肆！怎么和你皇叔说话的？这也怪我，她长得妖里妖气的，我还以为是勾栏女子。太子，你真是越来越不像话，什么人都敢往宫里带。皇上明鉴，臣女母亲确实出身青楼，但臣女从小就在侯府长大，与母亲早已断绝关系，与嫡妾并无区别。算了，不要因为个小庶女失了体面。入座吧。太子哥哥，我坐哪儿啊？清寒，你让父皇给南乔加个位子。很好，本来姑还想了想，给你留点面子，和南乔保持一下距离。既如此，待会儿可别吃醋。南乔，来，姑来喂你。太子哥哥，我吃不下了。荣景，成何体统？之前教你的用餐礼仪都忘了吗？来，清寒，你也吃。皇叔方才教训我，自己不也不成体统。沈清寒是我的人，皇叔给他夹菜，做什么？哼！我看你的脑子该好好清醒清醒了。清寒是你未来的皇。陛下息怒，
太子哥哥只是太久没有见到皇叔，想着皇叔没有先给皇上和皇后夹菜，而是给姐姐夹菜，这一时激怒，这才还请皇上恕罪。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朕和皇后自有专人来布菜，这是规矩。父皇，南乔也是你未来的儿媳，你怎可如此厚此薄彼？只对她沈清寒一人好。这是家宴。荣景，今天我们就把话说开了。皇叔知道，你跟清寒自小一起长大，情谊非比寻常。可这次大婚，侄儿知晓，该有的礼数定不会少。南乔是清寒的妹妹，不如就把日子定在同一天，凑个双喜临门，如何？要和清寒同一天大婚，这小子不会是想来抢婚吧？皇叔，此事我也和清寒商量过，他们二人从小自幼在一块长大，情深意重，同一天出嫁也相互有份照应，是不是清寒？太子殿下娶良娣，问清寒干什么？本王觉得不妥，要是同我的大婚一日举办，到时候全城的百姓来王府上观礼，恐怕百姓们都不知道太子府添了一位良娣。说什么？太子，你到底怎么回事？对你皇叔成婚一事很不满意？儿臣并无此意，儿臣只是太激动了。只是皇叔成婚乃是我朝大事啊，儿臣高兴还来不及啊！定要给皇叔择个良辰吉日。青天剑给儿臣那儿还有很多吉日，待会皇叔不妨去我东宫挑上一挑。拿你和良娣的吉日就跟你皇叔用，你皇叔可是要娶王妃入门。可儿臣不是也要迎太子妃吗？给他个良娣就已经是抬举了，朕警告你，不要得寸进尺。今日说的是你们的喜事，清寒，你有什么想法，尽管告诉朕。是。父皇怎可如此偏心？不知道的，还以为是皇叔要去沈清寒。你在这嘟嘟囔囔说什么呢？看到你就心烦。没事儿，你就退下吧。是，儿臣告退。陛下，这大婚的聘礼必须是十里红妆，不能委屈了清寒。至于其他的，清寒，你决定就好，我都支持。女儿给孽畜！父亲，你为何打我？你还有脸问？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你都对你妹妹做了什么？逼她在宫宴上出丑，逼她跳河，这就是你做姐姐应该做的吗？宫宴上是他沈南乔污蔑我在先，况且也是他自己要跳河。爹爹，是南乔不好，南乔是自己掉下河里的，与嫡姐无关。南乔不应该跟着姐姐去宫宴，省得姐姐白白生气。你看看，乔乔现在还在为你说话，还不赶紧给你妹妹道歉？父亲，仅凭他沈南乔一面之词，你就认定我是错的？那不然呢？乔乔自小就柔弱无依，长大了更是善良温顺，难不成她会说谎？原来父亲从来都没有相信过我这个女儿。我不道歉。哼，沈清寒，我是你父亲，我还管不了你了。今天就让你知道这个家到底谁做主。爹爹，爹大姐姐别生气，姐姐素来任性，不听爹爹话也很正常。乔乔，你放手，爹今天一定替你报仇。天理到。侯爷好大的气性啊！大婚当前，要是打坏了新娘，侯爷您可没法跟皇上交代呀！吓唬而已。清寒是未来的太子妃，我怎么舍得真动手啊？公公，这聘礼数量不对吧？太子妃的聘礼合该是16台，而这只有4台。这是给沈二小姐的聘礼，良娣的聘礼，怎么能跟太子妃的规格比呢？
与太子婚约的不是清寒吗？那你就要问沈小姐了。侯爷可真是生了一个好女儿啊！有了瑞王殿下做女婿，这侯爷以后再上京，这不得横着走吗？咱家告辞。公公慢走。清寒，是你解除了与太子的婚约？是，我已经决定嫁给。胡闹！婚约是为了家族的利益，岂是你说了能算的？父亲，您都不问问女儿嫁的是谁，难道女儿的幸福就不重要吗？你在上京的名声已经坏了，哪个达官贵族会娶你？想来也就是个平民百姓了。沈清寒既然已经解除了和太子的婚约，那太子殿下岂不是只有我一个女人了？爹爹，嫡姐素来任性，不为爹爹试图考虑也很正常。等女儿嫁给了太子之后，女儿一定会为爹爹多多美言的。乔乔，还是为父的好女儿。只可惜乔乔只是个庶女，身份低微，只能做良弟。若是南乔是嫡女，爹爹可就能当上国丈了。既然你自己不争气，那这个嫡姐就让乔乔来做吧。父亲怕是糊涂了，母亲已经病逝，这嫡女的头衔如何更换？很简单，把主母的牌位烧掉，换成我娘亲的，我不就是名正言顺的嫡女了吗？你休想，谁也不能动我母亲的牌位。这可由不得你。父亲，走。父亲，您与母亲成婚30余载，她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别动她的牌位。我早就看你母亲不顺眼了，家事从不让我纳妾，这个主母之位，她早该让出来了。爹爹，女儿将火盆带来了。父亲，父亲，女儿知道错了，女儿真知道错了，我求你别动母亲的牌位了。爹爹，以姐姐的性子，如果不让她吃点苦头，她是不会认错的。沈清寒，我看这些年是把你惯坏了，今天要是不给你点教训，你是不会长记性的。这个嫡女之位必须让给乔乔。住手！住手！太子殿下安好。岳父，您这是？太子哥哥，爹爹是让姐姐把嫡女的位置让给我，可是姐姐不肯。清寒，你都已经是郡主之身了，你还要这嫡女之位有什么用啊？不如就让给南乔吧。啊！我母亲是侯府正妻，我不让。你都已经做了这么多年嫡女了，你让给你妹妹又如何？小荣情，我们相识10年，就看在小时候的情分上，别让他们动我母亲的牌位。南乔，你马上就要进我东宫太子府，做我的良弟了，你要这嫡女之位又有何用啊？要不算了吧。可是太子哥哥，我娘亲如果不入祠堂，我就永远只是卑贱的庶女，我不想再过被人欺负的日子了。就这一次，以后我什么都听姐姐的。清寒，把牌位给我。把牌位给我。只要你把嫡女之位让给南乔，我保证往后什么都依你。给我。我不。听话。我要干什么？母亲，母亲，母亲。一书书到头，富贵不用愁；二书书到头，无病又无忧。希望我的女儿啊，以后无忧无虑。有母亲护着，谁敢欺负女儿？女儿一定会一直幸福的。傻瓜，你呀，
早晚有一天是要嫁人的，总归有一天你是要离开母亲的。我不要，我要一直待在母亲身边。好，母亲永远留在你身边，好不好？母亲，你骗我！你说好一辈子陪在女儿身边的，你骗我！姐姐，我们是姐妹，我娘亲就是你娘亲，都是一样的。清寒，我保证这是最后一次。成婚之后，我会加倍对你好。从此以后，小荣姐，我们没有以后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已经决定嫁。不行，太子哥哥对沈清寒还有情，不能让太子哥哥知道沈清寒已另嫁他人。太子哥哥，姐姐现在还在气头上，你先回皇宫吧，我来劝劝她。可是他……太子哥哥，有我照顾姐姐，难道你还不放心吗？南秋，清寒已经把嫡女之位让给你了，好好劝劝她。现在好像一条狗啊！沈南桥，你为什么这样对我？我从来没有亏待过你。凭什么你是嫡女，我就是庶女？我就是要把属于我的都抢回来！谁敢动我的人？瑞王殿下，您怎么来了？侯爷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本王要是再不来，本王的王妃怕是要被你们欺负死了。清寒，侯爷，你就是这样对本王心尖上的人吗？王爷，你怎么来了？大婚之前，闲人不能见面。难道清寒要嫁的人是殿下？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你被人欺负啊！侯爷，你真是好大的胆子呀！宠妾灭妻，想要扶青楼女子的女儿上位，难道让本王的王妃去做庶女不成？本侯也是受人蛊惑，就算借我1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动您的人呢。爹，你怕他干什么？我可是太子的人，未来的王妃。是吗？看来侯爷是不把我这个闲散王爷放在眼里了。住口！瑞王殿下救过皇上的命，还是皇上的亲弟弟，他不满意，太子之位都得换人，太子又算什么？侯爷，别以为一个巴掌就能了事。来人，把沈南桥给我拖下去，充当军妓。军妓？王爷，乔乔虽有错，但罪不至此啊！姐姐，我错了，你饶了我吧，我不想当军妓，姐姐。沈南桥他虽有错，但我也不想用这样的方式折磨他，不然算了。清寒，我们走。清寒，你会不会觉得我太狠毒了？其实我只是想吓唬吓唬他，只是让他不敢以后对你出手，并不是真的要送他去当军妓。没有，只是母亲去世之后，就没有人像王爷这样无条件支持我、保护我，我很感动。闭眼。好漂亮！这是
我听人说，人死之后就会变成星星。我在王府栽满桃树，希望他们可以代替伯母陪伴你。谢谢你。飞絮听落，我一闪，带来了谁的呢喃？还有天雨地心雨，月流转年年，爱与恨，恩与怨，纠缠。不愧是他夫人家。这可是镇平阁最贵的首饰，正好给未来的皇婶当贺礼。皇叔，景儿，他不会是来抢婚的吧？荣锦祝贺皇叔和皇婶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这是侄儿送给皇婶的一点心意，还请皇叔笑纳。景儿，你有心了。还有，皇叔谢谢你，忍痛割爱。皇叔怎么这么客气？这不过是一个簪子而已。清寒，不可能，清寒怎么可能会嫁给皇叔？清寒一定还在后府，我要去后府找他。清寒，清寒，清寒，不会还在生我的气，不敢见我吧？清寒，其实我今天过来是来跟你道歉的。这么多年，我心里面其实就只有你一个人。我和沈南桥在一起就是为了让你知足，我就是想证明你有多爱我。我知道，我这些行为很幼稚，伤害到了你。但是你放心，我们成婚之后，我一定会好好弥补对你的这些亏欠，好吗？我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……怎么是你？怎么是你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沈清寒人呢？狄姐已经搬走了，这以后是我的屋子。什么叫搬走了？是不是你把他轰走了，抢了他的屋子？你听着，你之前在背后使那些小手段，我可以视而不见。但我马上要跟他成婚了，我不许你再伤害他。那这些年我算什么？萧荣晴，我只是你证明狄姐爱过你的工具是吧？你敢说你从来都没有爱过我？是，我从来就没有爱过你，我对你就仅仅只是逢场作戏，听明白了吗？当然，成婚之后我也不会亏待你，但也请你不要再来打搅我和清寒。现在告诉我，清寒到底在哪儿？成婚？你还想和狄姐成婚？你做梦做梦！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萧荣晴，你还真是恶心！你虚情假意利用我，你来骗我，利用我去伤害狄姐，你会遭报应的！我告诉你，狄姐这辈子都不会和你在一起，她已经和别人成婚了。和谁成婚了？和谁成婚？和谁成婚？他要和谁成婚？他和你皇叔在一起了，今天就是他们大婚的日子，说不定你现在过去还能赶上喝他们的喜酒呢。真的是他，原来真的是他和皇叔成婚，怎么会这样？不行，他还不能和他成婚，他只能嫁给我。
她只能嫁给我。太子哥哥，沈清寒不爱你，你还有我呀！你跟我在一起好不好？你跟我在一起好不好？住口！若不是清寒，我怎么会多看你一眼？就你这种勾栏货色也想做我的太子妃，你配吗？我有今天都是拜你所赐，你这个贱妇！贱妇！清寒，清寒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好啊，胤禛终于成家了，朕也算对得起死了的先皇了。皇上，这大喜的日子应当开心些。都怪朕不好，是朕太高兴了。夫妻对拜。不能拜。沈清寒，你怎么可以嫁给旁人？太子殿下怕不是得了失心疯，我们两个的婚约早就解除，我想嫁给谁那是我的自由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婚约是你一个人定下的吗？你经过姑的同意了吗？清寒，之前的事情我会给你解释，但现在你跟我走，姑不准你嫁给旁人。走。我的好侄儿，你是来抢婚的吗？萧胤禛，亏我把你当皇叔，你抢我的女人，你还是人吗你？要是你自己不珍惜她，非要娶那个庶女，如果你不给我机会，我能娶得到清寒吗？萧荣景，前尘往事都忘了吧，从现在开始，我是你的皇婶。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不知道呀。姑知道了，姑知道了。你定还是在为姑之前做的事情跟我赌气，所以你特意找了皇叔来气我，对不对？清寒，姑现在就可以娶你，你去想萧父皇，萧父皇让你嫁给我，去，你快去！去啊！放肆！放手！你混账！这是你皇叔的婚礼，不是你胡闹的地方。况且是沈小姐亲自找朕解除的婚约，她早已对你断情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！你胡说！清寒他是爱我的，他一定是爱我的。他自幼就跟着儿臣屁股后面跑，连凤冠都准备好了。整个京城都知道，我和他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父皇，你好狠的心，你居然将她嫁给别人！萧荣景，我承认我之前喜欢过你，但那都是过去了。现在我不喜欢你了，我们好聚好散吧。我不相信，你定是在骗我，清寒。清寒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为我之前为你做的事情道歉。只要你愿意原谅我做什么都可以，我宁可不要这太子之位。混账！男儿膝下有黄金，你竟然如此不爱惜自己的羽毛，如何做得了储君？皇上，太子只是一时情难自禁，臣妾回宫一定好好教导他。景儿，跟母后回宫。不，景儿，我不回去，母后，我不回去，母后，求求你。你帮我把清寒抢回来好不好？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他，我只要清寒，我不能没有清寒。太子哥哥，你跟我回去吧。沈清寒不嫁你，我嫁，我也是沈家的姑娘，都是一样的。都是你这个奸妇，你给我滚！你还敢来？要不是你挑拨离间，景儿怎么会和清寒分开？姐姐，你为何就是不肯放过我？你都已经有瑞王殿下，你就不能把太子哥哥让给我吗？我可一句话都没说。沈南桥，
这瑞王府不是你撒野的地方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！谁敢？我肚子里可怀的是皇孙，我看谁敢动！你说什么？你怀了姑的孩子？太子哥哥，我知道你不愿意娶我，可是我怀了你的孩子，你得给我们孩子一个家呀！未婚先孕，还敢在这里大肆宣扬？你这个女人还真是不知羞耻！那又怎样？只要能嫁给太子哥哥，就算被全天下人唾弃，我也愿意。完了，这下秦寒是彻底不愿意原谅我了。修容情，我告诉你，你这辈子都别想摆脱我！跟我走！秦寒，对不起啊，好好的婚礼就这样被毁了。只要夫妻同心，不委屈的。宁真，这件事，朕定给你个交代。太子这2年被惯坏了，是该吃点亏了。太子哥哥，你说我们大婚，我穿什么样的婚服好看？我们可得赶紧成亲了，不然等肚子显怀，我可就穿不上这些婚服了。太子哥哥，我终于要嫁给你了。虽然现在只是良娣，但我相信等儿子出生了，我一定能母凭子贵，然后成为太子妃。我的太子妃只有一个人，那便是沈清寒。沈清寒都已经嫁人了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能看看我呢？我那么爱你，我还怀了你的孩子。若不是你怀了我的孩子，姑怎么可能娶你这样的货色为妻？圣旨到。太子萧荣景接旨。一定是皇上来给我们赐婚了，我就知道他舍不得自己的皇孙受苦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太子萧荣景言行无状，德行有缺，不堪大用，即日起贬为庶人，钦此。什么？庶人？儿臣领旨。公公，是不是弄错了？太子殿下可是皇上嫡子，怎么可能会贬为庶人呢？这也有姑娘你的一份功劳啊！若不是你未婚先孕，败坏了太子的名声，皇上也不会这么狠心。太子哥哥，你去求求陛下，他那么宠你，一定会把太子之位还给你的。罢了，没有了清寒，我坐着太子之位又有何用？倒不如出家为僧来得痛快。出家？你出家了，我怎么办？我肚子里的孩子怎么办？萧荣景，你必须得对我负责。你不是口口声声说爱我吗？怎么，眼下看我被贬为庶人，你就变心了？如果你不是太子，我怎会勾引你？沈清寒倒是爱你啊，你还不是亲手把他丢开了？你说什么？他亲手给你绣了3天3夜的荷包，被我随意丢弃，你不是什么也没说吗？还有他那顶凤冠，那可是他母亲唯一的遗物，你亲手把他给丢了，你现在在这装什么情深？奸夫，都是你！我本来可以跟他长相厮守，都是你这奸夫从中作梗的，都是你！那也是你亲手赐予我的权利。住口！奸夫，
都是你，都是你，都是你害得我奸夫去死！都怪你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！太子哥哥，你给我听着，你我的大婚就此取消，我绝不可能娶你这般贱妇为妻。至于秦寒，是我负了他，我会用我的一生替他赎罪。对，赎罪，赎罪。我肚子里的孩子。听说寺庙里来了一个新的僧人，算命算得可准了，我想请他帮咱们孩子算一算。你说他是男孩还是女孩？男孩女孩我都喜欢，如果是个女孩，我一定护她一生无忧；如果是个男孩，就把他丢到军营里历练，让他以后建功立业。如果是女孩，我一定要教她自恋自爱，这样才不会被负心汉骗了去。这儿，您就是慧远大师吧？两位施主，何事？萧荣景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两位施主，小僧尘缘已了，前尘往事均已忘却，请两位施主称贫僧法号。你慧远大师，我想请您帮我看看孩子的命格。请。凭什么你过得那么好，而我不仅孩子没了，太子哥哥也不要我？大师，怎么了？这卦象上显示，沈施主近日即将有血光之灾。萧荣景，你说什么呢？你这不是咒清寒吗？好好的，怎么会有血光之灾呢？沈清寒，你去死吧！小心！太子哥哥，为什么会是你？你就那么爱他，你宁愿为他去死？南桥，放下吧，你执念太深，也是放过你自己。清寒，这个好不好？我给你捡回来了。萧荣景，你不能死，我不想欠你一辈子。太子哥哥，你不要死！南桥，我对不住你，是我耽搁了
再把你给弄掉了。太子哥哥，太子哥哥。你死也别丢下我，我死也要跟你死在一起！不要！不要！太子哥哥，南桥，这就来陪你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清寒，你别怕，我不会离开你，我和孩子会永远陪着你。